就相当于一个厨师的一种灵魂一样的，用心灵的运作方面，使刀运用的流畅自如。我认为我拿起刀的那一刻，我就感觉到我自己好像是一个艺术家一样的表演。刀工的运作和心理是结合在一起的。刀拿起来以后，当然第一点我们是看好以后，我们反映到大脑再支配到臂部上面去，大脑和看感官和动作相结合。上海菜呢，它以那个浓油赤酱为主，我们淮扬菜呢最主要的突出点就是它的运用刀工。中国有八大菜系里面所有的运用的刀工，我们淮扬菜的运用的刀工是最广泛最普遍的，有200多种这个刀工方法。一般性的刀工啊，我们淮扬菜的标准是到3到8年，我是学了5年，因为我在那个和平饭店学了5年的刀工，切丝、切条、切片，重复的这种过程。其实做我们厨师拿在不同的原料、不同的感官、不同的切法，那其实完全不一样。这个豆腐很简单的，每个人都会做，但是你怎么样运用我们淮扬菜运用刀工，把它切成一丝一丝的，比方说一个绣球50个次方就2500刀一个丝一个绣球。精细的刀工与普通的刀工所区别是一个菜系的一个感官方面，比方说你刀工不好的话，这个材料你改刀改得不好，你的影响它的外观啊、口感啊。所谓的大师傅不是说我做了10年20年我就形成一个大师傅，不是的。成为一个真正的大师傅，至少在失礼以后，我们不停的训练，有一种热爱这个技术的好那个方法。